各位老师好，我是机事宜的实习生，我叫张立恒，目前在祥盛企业有限公司的设计部门担任实习生。在这实习的4个月里面，我学习到了很多东西。那学校学到的呢，在实习的过程中也有加以运用。实习刚刚开始的前2个礼拜，我是待在祥盛的制造部门。那学习了一些 PM 的组装啊 ，AR 气压的配管，然后 PM 的配管，然后学习认识了电路图、控压图等等。那在过2个礼拜后，然后制造部门的科长询问我有没有兴趣去设计部门试试看。因为我刚开始写的履历里面有说我有考过制图的证照，然后就是 Inventor CAD 都会使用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说我觉得自己虽然能力不足，但是就是蛮想去挑战看看的，对。然后到了设计部门后，我了解到就是制图的技能就只是一个基础而已，主要是就是一些公差的选择啊，材料的应用，然后计算受力啊、力矩啊，然后来决定材料啊，然后工件需要使用什么表面处理，然后为什么要使用这种表面处理，然后驱动元件啊、传动元件啊、感测器等等，然后慢慢的我工作就也越来越多了，然后开始使用 CAD 跟 Inventor 画图的时候呢，就是跟我了解到要使用这软体不太一样。那使用这软体，我在学校学呢，就只是要把图画好就好。但是在设计部门的时候，我是要了解就是图面的整齐啊、公差啊、结构啊，然后还有一些让我的图面要让师傅知道我这元件是需要做什么功能，要解释得非常的清楚。然后一些比例啊、圆角、倒角啊、材质、加工的程度跟表面的处理，然后还有一些单位的转换啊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后来呢，我就拿着量尺到现场去实际量机械需要修改的一些部位，然后拿着游标卡尺去量那个尺寸，然后再回到设计部门使用制图软体去加以修改，然后去了解它的为何要这样修改，然后跟试购品的配合，然后为什么刚开始这个地方是出了错，然后原因为何。然后在这短短的几个月里面，也学习到了非常多的事情啦。然后不只是专业方面的知识，就对工作应有的态度与同事之间的相处等等等等。对，然后在这里谢谢祥盛公司。